今天挑战在家吃正宗的淄博烧烤啊！我看网上说前两天当地的那些店儿火到停业，哇，还是挺夸张的。但是也能看出来，你现在要想去淄博再吃个烧烤，挺费劲的。所以咱们就在家吃了啊。其实淄博烧烤那些东西吧，还是挺常见的，但是最有特点的就是这个小饼了。他们那边不都卷着吃吗？用这个啊，4块钱这么一包，挺便宜的。里边一共6片。哦，就这种小饼，就是小面饼啊，特别薄薄的一张，还有点韧劲啊，软软的。来吧，咱们试一下啊。它这个吃法还挺讲究的，你要先这么对折，再对折，用这个双面折痕在这儿，先蘸蒜蓉辣酱，然后烧烤料，展开，中间正好就沾满了。这个方法也不知道谁想的，好巧妙哈。再给它来上几根葱，然后这个串儿香味儿都出来了，因为我这个已经是自己腌过了，有咸味儿，所以两串吧，放进去一撸，哇哦，哎，哇，嗯，省去了撸串的过程，直接一大口，哇塞，太过瘾了，好满足，有点多这个肉。我这串弄得太大了，呵呵，这么吃真的太扎实了。但我感觉要是这么个吃法，卷仨我都饱了呀。它真的太饱腹感了，太扎实了。它用这个一卷啊，放上葱，就是大饼卷葱啊，典型的山东味儿。再加上这种大块肉刚烤出来的，油滋滋的，哎呦妈呀，太好吃了，特别香。然后它这个饼，我感觉有一点像超薄的发面饼，它是没有韧劲儿的，但是吃到嘴里吧还有点嚼劲儿。你看它其实特软，一折中间就要断，是吧？来，咱们再来一个啊！当然，这不是刚才这个了，淄博烧烤第二种吃法，过程一样，蘸个酱，蘸个烧烤，展开放葱，哎，然后这样，你以为完了吗 ？No， 拿个签子给它穿起来，从下边穿一下，然后上边再呜折一下，一穿。然后给它放到火上，稍微烤个几分钟，不要烤时间长了啊，一下下就好。好，已经定型了啊，差不多了，给它扯下来，整个都定型了这个饼。哦，外边都酥酥脆脆的了，这个葱熟了，烤熟了。吃过烤韭菜吧，就跟那个口感似的，这个烤葱，但挺好吃的。咱说这两种都好吃啊，但是烤完之后吧，又莫名的感觉跟它有点区别。反正外边这种脆脆的，里边又是那种大块的肉，还真是挺香的。这个能火不是没有原因的啊。嗯，它这个饼烤完特别像烤馒头片，就跟大饼卷肉似的，我的天，嗯。